淡水线，西过东北海角就是东海岸。南洋平原看，太平洋真大，大客来洗温泉。花莲港还有世界有水有山，南回铁路搬山过岭，风港车声，乡村民谣会现啊念歌，游山玩水心情真开怀。高屏海花北花桂山，乌红笋好食，嘉南平原三明水受孤岛浮城，用战机啊变电电连连，中怀景色北方千里。心得过了汤圆，来福客家饭，来去员工佚佗，闹热的台北城，福摩萨，台湾靠一年，幸福快乐。